放养在原始森林里边。品质不一样，就像那个鸡一样，城里的鸡杀好的10块15，农村毛鸡还带粑30。对，它是种子是从那个家里拿过去的种子，他就把它放在那个山里，让它自然生长，不加科技，很活，周期长。除了贵就没毛病，贵的东西才配得上你啊！直播间现在满些，应该是我年龄大了吧？和性了，和性了是啥意思？1:10，真有差不多。蒋大哥，我跟你说，真的差不多1:10。没有，我这里没有。对，品质我们东西就是有品质的，什么车也要开最好的，牙膏也要刷最好的，吃的东西必须是最好的。他奶奶的吃进去挖不出来，到时候配件搞坏了怎么办？我少吃一点，但是我必须要吃好的。我的那酱油都是几10块一桶，几块钱1包1斤的，不吃的。咦，你一天钱多了找不到地方买。你喝两嘴给我看哈。哟，这个产汽车这的噻哈。对。这个拿给我干嘛嘞？咦，你硬是怕我一天饿死了。见你，我这个我说，我价格也没管的，牛河。天哪！要套到身上。你一天钱多了嘛，你拿给我嘛。这个这个电没得了，拿点充电来充。这个给你买起来充气，屁股后头哈，你别充错，你别戳嘴下就是，哎呦，老舅一天就担心我那个。这个又高档的。哎，又是高档，天，我一天都向我都向我走啊！啊，人家怕是说我是疯子。疯子。哎呀，拿起去，我不要你这东西。我不你不要去了。因为我看到脑壳都大。脑壳的大，人家拿这个是高档的脑壳的。你喜欢的东西不是我喜欢的，品味都不一样，年代都不一样。人家就是拿起这大老板的用的下种。咦，我是种地的，我又不是大老板，你送错人了。我用起来，耶，他说老鬼，你还用高档的，我不是，我说我们一般人都会用快钱过的，这种我们用都不用我。咦，哎呀，是高档人用的。喊你把钱自己给我呀，人家钱花不完，我会给你花呀，不要乱给我买东西啊。这个舅舅就是跟我在山上6年的那个舅舅啊，他今天跟舅妈过来，他要去挖蒲公英。好像是跟着张文林家的过去哈。哎。后头那个转到顶顶上那个。顶顶上。我转到顶顶那个张文林后头插上转了往这边了。舅妈怎么说我的啊？就是现在干妈嘛，他们舅妈都不喜欢跟他一起生活的。那天在一起打牌，大姑姑说：“你6年受委屈了，这个糟老头子谁都不要。”他跟我在这里6年，吵了6年，现在应该是8年10年了吧。说什么脾气不好，女儿是不可以啊。锦华人生大哥好。女儿不可以，户口在这里可以啊，我的户口没迁走，我的户口。不要挖了嘛，打麻将嘛。他们要去挖蒲公英，让他们去。现在城里人可以办农村户口，你们那边可以啊？我们这边不可以。还好我不在，要不然头又全部扔掉。
扔了以后，扔在灶里，我捡出来又被扔掉了嘞，又不知道是。他们去挖他们的，我不去的。你们自己去挖哈，你们又不去找工具啊，拿手挖呀？你先去找噻。找各种抓，各种挖去挖。从贵阳到这里来挖蒲公英，那不是贵阳有蒲公英。100多公里挖个蒲公英干嘛？100多公里挖个蒲公英。等一下再大声说。蒲公英的头煲汤好喝，喝啥呀？苦的。苦的。蒲公英根好不吃是说一下，不好吃。但是蒲公英我跟你们说啊，给你们一个仅供参考啊。如果你发觉你这些疙疙瘩瘩，你就蒲公英加红糖，煮水加红糖，3天就感觉 OK 了。30一斤啊，学会了没？尤其是这些疙瘩的那种。然后你就去蒲公英根煨水，然后加红糖。试过的我试过的。对，自己去挖。你喝3天你就立马有感觉了。小芳那个是一罐子是400哎。疙瘩，一罐子是400，一斤是1680，除了贵没毛病，就死贵，我自己都觉得贵。我今年吃了第4罐了，第4罐还有半，一罐子搞1个月，一天搞10块，差不多10多块，搞1个月，一斤搞半年，如果你能承受的话，我觉得就买品质好一点的。我婆婆说孢子粉吃了睡觉特别香。那个神话，你婆婆是不是感觉到我弟弟的比他以前的要好得多？哎，刚才那个景洪人参大哥，他吃弟弟的也吃了3年，他以前吃了别人的吃了2年。是的，是吧？这个就是品质是不会骗人的。我炒菜起来有用吗？我早在那跟我说了，跟你说过了是吧？那你赶紧跟你婆婆说，你说我要去贵州给你摘灵芝搞孢子粉去，我要去贵州了，给你老公也这么说，你就可以跑到这边来玩呀。对，赠送的勺子怎么算1勺？刚刚开始吃你就平的1勺，平时使劲搞下去拿起来就算1勺，不是平的1勺，最先半勺就相当于平的1勺。贵州有孢子粉灵芝吗？弟弟搞了14年了，搞了。我这里没有，小妹姐，弟弟家有啊。你不是种过的吗？你不是在弟弟家那里拿过去种过的吗？那我用对了。对，你找我弟弟呗，你跟他反正有那个的，你自己种了，自己也喷过粉了啊。除了贵就没毛病。你要是有疙疙瘩瘩，你吃这个一段时间就会好。我弟弟就在这里啊，就在这里。我姑姑的孩子表弟搞了14年，就在我们瓮安县，就在我们那个森林公园，灵芝放养的3个辣椒，
搞了14年了，1680是那个拼夕夕上面的10倍。那小妹姐，你要有这个事，你找我啊！你要找我，你不要找他没用，都一样的。他那里也是这样，我这里也是这样。你找我，我给你配一个东西，给你配一个东西。那天玲玲姐在这边呢，也是给他，但是她自己跑到那边去搞的。还有武汉的一个姐姐也是。